哇，漂亮不漂亮？来是咱们新钓位第2天的第1条巨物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现在正在参加美人鱼千斤顶荒野巨物挑战赛，打100万大奖。今天已经来到了我们的第17天，我刚才好激动啊！刚刚去帮我的队友黑鱼抄了一条7、8斤的大鲤鱼，我去太牛了啊！我们现在话不多说，赶紧上钓位，我们猛猛干，早吃饭。希望在我们下半程的这个6号位置能够发光发热。今天第1条正儿八经的鱼，真不容易啊！这根，今天的第1尾正儿八经鱼，入户。哇，这个力气好大！长网提前准备。我好像刮着尾巴来的，不能吧？进来吧，真是毛着尾巴来的啊！入户，哎，嘿，哼，有一大个啊，入户。刚才跟黑鱼沟通好了，我今天去把饭做了，走，我们去试试看。好了，我们坐等10分钟，香喷喷的米饭出炉。又添了1件家具。哎呀，这个拿来做啥？案板。菜板呢？是吧？可以。恭喜我答对了。但我不知道是不是棺材板，但是我看着不太像。没关系，能用就行。到时候给它洗洗。快，夸我。哎，开盖有惊喜，该我来了今天。哇，可以。怎么样？不干不稀，是吧？可以。这个火候掌握的刚刚好哎。刚刚好。来，赶紧盛饭。来吧。哇。最近没吃过这么好的吧？别说，你这个我感觉你很有天赋哦。没放油是吧？没有，没放油，只放了锅巴都有啊。有没有？嗯。就是水的这个多少拿捏有度是吧？这样子还是学到位了。我都没这技术，说实在话。青出于蓝而胜于蓝。好，我们放。哇，这是我们的鱼票包。看见没有，女孩子就是细心。咱们鱼票包来了，里面6斤6两啊，昨天算的好好的。今天还得加，咱们今天争取给它加到20斤的存货去。盆满钵满。干嘛？这个是我们的重头戏，要不就拧不开。在这个荒野上有这一瓶，吃饭真的很香。我端起来。你先来。那你就给我倒吧。你再来一勺。好，行。吃吧。吃饭。今天真的饿得早。走吧，咱就在里面吃吧，这外面太晒了。行。看见没有？满头大汗的。对，那个闷的好厉害。要逼的话也逼不着，如果说实在太困。哇，这个场地真的绝了哎！你说时间快不快？我一吃这个，我感觉像是第1天。我感觉不快，我感觉有点度日如年。我感觉好快。太艰难了，每天太痛苦了，没啥休息。但是吃到这个口味，然后就感觉又回到了。那倒是。是吧？梦回第1天，梦回9号位。但是我感觉这一瓶老干妈比上一瓶要好吃一点。因为中间我们过了很长一段苦日子。真的是崩了。这个鱼啊，一定要放到深水处哦，防止浪打。我刚
拿上来的时候确实蹦了，你看，都蹦了，吓死我了。这个是看的，最活的。对，今天上午刚蹦。归零了啊！好的，好的。啊，很有一斤。哦，没有，没有一斤。1.3减0.9。哦，0.9。啊，好好 ，OK。0.9。好。咦，大喽！太大了。没有，我这，这鱼大了，管它了，衣服也不是衣服，操！归零了啊！鱼只大，一只手提不下。应该是没问题，提个猜错了。多少了？别动，别动。好，15.71减4两，15.3，对吧？哎，比预估要多哎，预估12。我预估13斤。嗯。 16.2啊，行了啊，到手。包交给咱们财政处处长保管。我这不炖完了啊？要是吧？我们想搞点可乐，或者说。来2瓶。来1瓶可乐。来1斤大米。结账。说的就不一样。底气。要是接一次，给你。好嘞，好金啊！好，其他没有了啊？没有了。好 ，OK， 辛苦了。你慢点。Cheers， 干杯！干杯，干杯！太爽了，跟着黑鱼混，一天吃9顿。吃9顿。就是要这个感觉。我终于感觉我嘴有味儿了。太好了，我们继续努力去吧。走，继续战斗，看一下咱们今天下午能收获多少鱼货。来，我们上钓位，顺便把这个锅拿到小河边，把它洗掉。哎呀，吃的5饱6足的。节目组又给换了一个这个小网的鱼货啊，新鱼货，我们抛下去，看看什么时候能开张。加油，我们猛猛干，早吃饭。怎么还是这小嘎豆啊？呼呼！哇，这个大！花骨鱼，跑真快！哎，入户。看一下，哇，这个头不错哎，终于有一个像样的玩意儿了。看一下，不错吧？真漂亮，入户。临时收到通知，裁判说，以后除了草鱼、鲤鱼、扁鱼那些鱼，这些都算无效鱼了，所以我们现在赶紧把它回了啊！现在也不能钓了，那我们明天就开始守大雾了。辛苦你了，跑2趟。没事，就一个区域内不准出现2个竿以上的鱼竿下去。我们现在就虽然是2个位，但我一根竿钓这里，不钓了我就对，把竿收起来，拎着我去那个钓位哎，钓。可以，这个没问题。 2个钓位1根竿，这样操作可以，没问题。你带 smoking 没有？没有，无头船都跑了。好吧，那边带称重，2头坑。那就明天吧。啊，今天晚上对，这4根再坚持。所以说这个6点钟之前，我们争取把所有钓位的鱼全部称一遍，全部称完，必须称完。来，归零了。看一下咱俩今天下午钓了多少，能不能搞到1包这个？多少2.85，2.86，哎有啊2.9，2.9减4，2.5。 2.5斤。
2.5， 2.5。明白？行，好。走你吧。真饭。你干嘛？怎么这么突然呀？这2.5是个规则改的。你看我们这个，本来我们这个赛事啊，就是巨无争霸赛，性质变了。主要我们确实也没办法依照舆情来钓。是的，对，的确是。所以说这规格呢改的就是一样的，统一。对，一样的。对。把它那个钓台给它搭一搭，找个位置，咱们后面守居物。加油，我们猛干，早吃饭。